好，今天的江城会特别报道，我们首先来看到这样的冲突场面。我们知道海协会长陈韵玲在明天就要抵达台湾了，圆山饭店今天的围岸已经是升高了警戒，连蛇龙巨马都出动，气氛可以说是相当紧张。结果上午呢就来了这一名妇女，我们看到她手上呢拿着的这把雨伞上面呢是有国旗的图案，那么她说呢是要来欢迎陈韵玲的，但是什么动作都没有做就被警方给驱离，让这个妇人气得说她到底是犯了哪一条法律。曾几何时，在中华民国土地上，连国旗伞都不能拿出来。带国旗不违法，对不对？动作快一点。哎，警察带枪才违法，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妇女撑国旗伞才走到圆山饭店门口，什么事都还没做，警方就大为紧张，叫女警来赶人。我是中华民国的国民，知道知道，大家都知道，对不对？欢迎，欢迎，对对对对对，共和国。妇女遭驱离，嘴上念念有词，拿国旗伞不行，这面青天白日满地红，难道有一个礼拜的时间在圆山饭店以及陈韵玲要去的地方都看不到了吗？那如果有民众在旁边挥舞国旗欢迎陈韵玲先生，那会不会被排除？我们还是依法来处理。陈局长，你在中华民国领土上面，为什么连民众带国旗这件事情您都不敢正面的说可以带国旗呢？我是中华民国的公务员，是我依中华民国的法律来执行。所以中华民国的法律有禁止民众带国旗吗？我们依现场的状况来处理。分局长被问了动了气，但标准是什么，尊严在哪里，总有必要对民众说明。维安紧张到见国旗先赶再说，连蛇龙巨马也都摆出来，阵仗不小。会有一些不是我们社会所容许的一些暴力分子，可能会在这次的行动当中啊，做一些令人匪夷所思的动作。我们是对这位蛇龙锋利刀片在阳光下闪闪发光，震爆工具伺候，是要收吓阻作用还是备而不用，都让人看了胆战心惊。这是黄燕仪、蔡长刚台北报道。事实上，这样的情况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了。自从马政府上台之后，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似乎一遇到中国就要消失。不管是陈云林来台期间，或者是学校为了欢迎中国参访团，国旗通通看不到。这样的情况，很多民众说没有办法接受。为了迎接民国99年的国庆，总统府前进行各项的彩排，观礼台上以及马路的两旁都挂上大幅的国旗，气氛很热闹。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向来就是国庆大典的重要主角之一，更是爱国的精神象征。不过现在在台湾，当国旗遇到了中国，却无法扬眉吐气。明明在自家的土地上，却不能挥舞国旗，实在有够扯。2008年11月3号，中国海协会会长陈云林来台，警察竟然强制没收民众挥舞的国旗。到了12月23号，中国猫熊团团圆圆到木栅动物园，园方竟然就把国旗给收起来。今年6月17号，桃园某所的国中也为了毕业典礼上中国来的表演团，把国旗给遮起来。而2001年马英九当台北市长时举办的亚洲女子足球赛，也有警方要求民众把国旗给收起来。不管是体育比赛，或是江城会、动物园到学校，甚至连在大马路上，只要碰上中国来的人，象征国家的国旗却通通成了违禁品。这个都不应该吧？怎么这样呢？这国旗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国旗，怎么可以制止呢？为什么自己国家的国旗不能举？这太不应该了吧？会觉得蛮难过的吧？还是希望台湾就是可以有这光明正大拿着自己国旗挥举的那种感觉。民众简单的一句话，尊重国旗才是真的爱国，要马政府的爱国，别总是遇到中国就转弯。民视新闻蔡文成、微雨台北报道。他说欢迎我们7月6号来高雄啊，要吃光喝光买光，然后我们要为韩国瑜争光。车的韩粉也一样热血，从台湾各地来高雄大东捷运站快闪，大唱《中华民国颂》。
口气连唱梅花中华民国颂，来高雄就是为了响应韩市长说的7月6号来高雄气头，现在他们都来了，用光光挺韩代替造势，让高雄各地另类旗海飘扬。记者高雄综合报道。就连戴的国旗帽也跟郭董有所区别，我们这个才是真正的台湾的国旗帽，也是我们韩家军的标志。那郭董也有国旗帽啊？郭董郭总的国旗帽，林达北顿嘛。